位，今天呢给大家挑出来了1、2、3、4、5，正好是5个非常喜欢的底妆产品。首先我们从这个遮瑕最弱的开始说起，这个阿玛尼的气垫啊，这个我超气的，我跟你们讲，当时呢我很想买，但你知道专柜整个都断货到爆。那我这支颜色呢是最白的一支颜色啊，为什么我很气呢？就是那个时候什么颜色都没有，都是什么4号色还是5号色，就是很深的颜色往上走了，浅的颜色都没有了。然后加拿大这边跟专柜订啊也是很难订到，每次就是快订到的时候你不及时去取，他又卖给了别人，总之就是很难搞。后来呢我去找代购买到了一支这个。买回来以后呢，怎么讲？它给我的效果不是说非常的惊艳或者怎么的，因为气垫吧，我觉得很难有粉底液那么的持妆的效果。当然，它上脸的时候，就刚上的时候，我整个人就很嗨，我觉得哇，这个粉底，这个气垫让我的脸看上去好自然又好贴那种，就是它刚上脸的时候，那个水感和透亮感真的是无敌的。当然，这个气垫的遮瑕力有限，所以还是比较适合皮肤状况本身就是还是比较好的朋友。夏天又想找一个非常轻薄透亮的话，那这个真的很好，但是它的持妆度有限哦。这个要说，就是包括你之前就不管你底妆啊怎么用多么填补毛孔啊、防出油啊，或者喷怎么样的喷雾啊，它之后大概我觉得差不多4个小时吧，就是4个小时之后它开始慢慢脱，就不会有刚刚出来的时候那个效果那么的无瑕和漂亮。它这个气垫呢是价格蛮贵的，因为是阿玛尼，然后阿玛尼的底妆今天有好几个呢。先从这个开始讲它也没有替代装，它就是这样子的一盒。然后嘞现在 Sephora 有卖了，我刚刚忘记讲，现在 Sephora 有卖了。我刚刚很气的原因就是因为我找了代购买了以后，第2天 Sephora 就有了。好，那这个里面呢，它是长这个样子的粉扑吧，就是黑色的话，它很容易用过一次以后，它就不太干净了。但这个你看，我用过很多次，这个都快要就是用干掉了，它都还是没有说特别的脏。反正你就按到脸上以后，它很快，它上面的东西就全部都到你脸上，不会怎么残留在这个气垫粉扑上嘛，有个尖角的形状，所以你在用它的时候，你可以完全就是在赶时间的时候你不想用其他的任何东西，只用这个气垫的时候，你就可以直接用在眼下这边。说它的遮瑕程度，它是没有办法遮到你红色的痘痘啊，或者说很深很重颜色的斑。或者是有色斑这样子的东西吧，就比较难遮住。它可以遮住我浅那种老人斑，比如说我这种地方，它大概你多上几层是 OK 遮住的。那因为它很大的一个特征，我就是觉得很自然、很薄，你多上几层也完全 OK。你整个脸是绝对不会出现cakey 或者浮粉、卡粉严重的情况浮粉是大概过4、5个小时，它就开始慢慢浮、慢慢脱了。我个人比较喜欢把它作为你在时间不够用的时候，直接把它叭往脸上一扑，然后画个眉毛就直接出门了。当然，你这个东西是完全可以方便你带出去，这样的话你随时你都可以补妆并且它有个 SPF 23在里面。有几次我用这个气垫的时候，朋友都会就是比较犹豫，说你今天有没有化底妆，因为看上去好像没有涂粉底液，但是皮肤又看起来很好，那种效果吧。这个气垫呢还没有很黏，所以说你不用定妆，它都不会在脸上很黏头发或者什么的，就是达到就是心机裸妆那样子的一个功效。这边有2个，我觉得它遮瑕力是差不多，就是比较中度到轻度遮瑕度吧。对于我来说，我可能算是中度遮瑕，那看每个人皮肤的状况。首先我从阿玛尼这支素颜霜开始说起 ，Supreme Glow Reviving Tinted Cream， 它是那种像是 Tinted Moisturizer 之类的，所以它的遮瑕度你可以想象就是比较低一点。包括最爱视频也都提到过它，就是它是一个很自然的效果。跟这个的区别呢，就是它的定妆度会更加久一点，我个人是这么觉得的，因为它出来的效果没有它那么薄，然后会有一点黏，所以你在之后用定妆粉或者一喷那种定妆喷雾，它会定的时间就是久很多，基本上跟正常的那种粉底液一样，可以定个差不多7、8个小时吧。跟它比起来，它的水感会多一点，这个呢更加光感一点，就是更加能够掐出水吧，可以这么讲。我买的这一支颜色是02号，我之所以买02呢，一个是当时01比较难买不到，然后后面呢，我是觉得02号更加像我脖子的颜色，就是脸跟脖子基本上是一个色。那我刚刚讲它上脸是有一点黏，所以尽量呢去定妆。我觉得它比较大的一个优点，也是我个人比较喜欢它的地方，就是它可以把我脸上这个 texture 修饰得很好。比如说我脸凸起来、凹进去什么的这种地方吧，它可以很贴到我那个凹进去的坑或者凸出来的痘痘上。然后它的浮粉现象也基本为0，在我脸上我非常喜欢，就是只要
要我定妆，稍微弄一点什么喷雾之类的，就随便一喷吧，然后就可以出门了。持妆度真的很久，也不会出现任何浮粉和氧化的情况啊。如果是天气很热，然后当天我比如说有的时候我9点钟出去拍照，然后拍到晚上9点才回来，这种12个小时，它会稍微有点浮，但是不严重哦，这样都不是很严重，比较没有那么分季节。我也是从冬天的时候就开始用起来啊，我的腰好酸啊。那现在夏天我还是一样觉得它很好用，哪怕是出油出汗，它的持妆力还是在那里的，比较亮的那种效果，不是雾面的效果。就一天下来吧，哪怕你跟我凑得很近，你还是不太能够看得出来我有粉底。这一支 Bobbi Brown 的 Skin Foundation SPF 15在里面，它用之前需要摇一摇，你会听到它里面有一个东西，你一定要把它摇匀才可以用哦。刚刚我讲其他东西都还没有。就是要摇这样啊，那这个东西呢，我当时是跟虫草一起买回来，然后一起试的。那大家都知道，虫草对于干皮或者什么混油还是混干嘛，都是那种比较适合秋冬季节的。我当时呢就觉得说这一支完全胜过了虫草，虽然是粉底液，但是跟刚刚这个阿玛尼的气垫是一样，它很薄很薄。当时上脸的时候，我感觉就是涂了一层护肤品。有没有？它很薄一层，反正春夏用它，因为当时秋冬的时候，我还是觉得在我鼻子这边会有一点点拔干的现象。这款的介绍也是更加适合普通皮，然后油皮、混油皮的朋友。它这个味道比刚刚阿玛尼的闻起来就是难闻很多，一闻就是一个粉底液的味道。但是我是比较喜欢它，怎么讲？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我就是特别喜欢它。你说它有什么特别突出的优点吗？可能就是很贴脸，很像自己皮肤啊。我最近喜欢的粉底液调调都是这样，很 lightweight， 没有粉感的那种感觉吧。Bobbi Brown Skin Foundation 我觉得对于毛孔的修饰程度是很高的，基本上会让你脸从有一定的距离看起来是整个都很平整、很平滑的那种，有光打上去会有一点点反光那样子的效果吧。刚刚讲这3个底妆，我比较喜欢的都是它在脸上不会给脸任何负担，很薄、很轻薄的那种。那下面这2个，随着它遮瑕力往上走嘛，会感觉到有粉的。脸上这一支是不是看起来也是就是很平滑，整个脸是很平整、很亮的那种，是这一支阿玛尼的 Face Fabric， 还是一样，我这2支呢之后都会出那个左右脸的上脸对比的实测，如果你们有兴趣的话，可以等到我之后那个视频出来了以后再看再选。遮瑕度啊什么的都比刚刚会高很多，基本上用完它以后，我都不太需要再用其他的遮瑕类产品了，除非有比较突出的红点啊、绿点不是红点啊、黄点啊这种地方再进一步的遮瑕。那它的质地呢是这个样子的，它没有任何的水分在里面，它其实是这样子奶油质地的。那推的时候呢，我比较建议的是用手推，因为我用过刷子就也还 OK 了，但是手推呢，它会更加容易被你推到毛孔里面去，填补毛孔的那个效果非常大，所以会让我的脸整个肩看起来是很平面嘛，它把我每一寸的毛孔都填好了。遮瑕度我觉得也是蛮高的，对我来讲7、8、9成差不多没什么问题。它为什么是这样子奶油质地？为什么那么的填补毛孔呢？是因为它里面有硅的成分，所以如果你是容易长痘痘或者敏感那种皮肤的话，我不建议你每一天都使用它。当然它出来的效果实在是太棒了，你看我脸上就是基本上无瑕，然后你的皮肤就是太好了，我有点词穷。那这一支呢，也是我秋冬的时候用不 OK， 因为当时很早就有人在推这个嘛，我当时就用过，我觉得不行啊，整个脸卡粉到不行，而且推都推不开那种。那是因为我当时非常干，但是到现在春夏我有一点油了，有一点正常了，就完全 OK。所以它是更加适合其实油皮或者混油的朋友，然后正常或者干皮的话，你也是只能像现在我们夏天的时候用才 OK 的那种。我感觉它厉害到就是那种整个你的那个质地都换了一层皮。所以它的名字叫做 Second Skin Makeup， 我觉得一点都不夸张。这个呢叫做 Skin Makeup， 它还是忠于你的本身的肤质的。这个是 Second Skin， 它完全是改变你本身，它不管你下面到底是怎么坑坑巴巴吧，现在你新的一层就是新的一层，所以这个效果真的是很棒。但是像我刚刚讲的，它有硅的成分，所以你们可以考虑看看。我自己的话，我不会每天都用它，因为我知道这个成分会比较闷痘嘛，毛孔啊什么的都不是说最好的。但是呢，我需要自己看上去很 perfect 的时候，那些场合的时候，我就用它了。关于成分的话，素颜霜它的成分就会好很多，它里面有很多抗老啊，还有护肤的成分在里面，所以你每次卸妆的时候，你会完全没有任何的觉得皮肤干涩或者毛躁之类的，就是对皮肤还是挺
友好的。颜色我买的是0.5号。那今天呢，我的底妆就是首先是独角兽的眼泪，然后呢再是Natasha Denona 的这一罐，然后再是 Face Fabric。最后一支要跟大家推荐的粉底液啊，就是 Dior 的这个 Undercover Foundation 24小时 Full Coverage 啊，刚刚忘记讲，这一支蓝管的持妆度也是很夸张哎，就是完全不脱妆啊，它的遮瑕度会比蓝管这个要高一点点。我这个如果是遮7、8、9成的话，这个就是8、9、10、11层吧，反正就是这个是完整的就可以遮掉了。眼下的话不是很贴我自己的眼下，因为我眼下稍微有一点点干。然后呢，它这个就是也是很持久，跟刚刚这支是一样的。我觉得这个会更加厉害一点，它的持妆度。这支我之后也会有实测，那当时那个实测我那一天吧，就是带着它，没有任何的打底，也没有什么定妆粉，就直接只上了它。我去瑜伽流汗，然后出来，它会有一点点浮，但是那个妆整体的效果都还是在的，包括我的眉毛啊什么都完全没有挪位，还有眼影啊、高光腮红都能够把我当天的妆容给定在那边，所以它的定妆度是今天所有的粉底液里面我最喜欢，而且我实测下来我也是觉得定妆度是最高的。这支颜色我买的是010，唯独吧，我是觉得它颜色的话可能会稍微有一点点偏黄了，出来的就是半雾面的效果了，是今天视频里我觉得是唯一一个出来的比较雾面的效果。用之前呢要摇一摇，而且要摇很久，我平时会摇得很夸张，就这种需要摇的东西啊，你一定要把它摇很久，你才会真的能够好好的去用到它真实应该出来的那种质地吧。就是也是其实流动性没有很强了，我觉得在夏天嘛，如果你需要定妆比较强的话，它流动性就是不能够太强，不然的话会比较容易挪位。建议用粉刷给刷进去的。我用的比较多呢是这2把刷子，一个是开芳地，一个是 Argos 这2把粉底刷。现在头有点脏，不好意思。就这2个呢，你用画圈圈方式或者这样子来回，就不管你怎么涂吧，它都不太有粉的痕迹，还是更加适合油皮、混油皮，在各个季节都使用。那如果是干皮、正常皮的话，也是建议在夏天使用，它会比较贴一点嘛。像我也是冬天的时候，我明明就记得就是额头上反正就是不太怎么顺，但是夏天一用，哇，整个就是不一样，效果是超级好。这2支都是我觉得在脸上会有一定粉感，像我现在我不管是摸我自己脸还是不摸我自己脸，我都会感觉到我今天上了粉底液，这个的粉感会比它再稍微重一点吧，我可以这么说。如果你喜欢 Estee Lauder 的 Double Wear 那个粉底的话，我觉得你也是很喜欢它。那以上呢就今天视频的所有内容，我希望能够对大家有所帮助。然后今天我真的是讲的口干舌燥，今天视频呢我尽量把它剪短一点，不想要讲太多废话在里面。但这支视频我感觉就是我充满了那个激情去给大家录，因为每一支产品我都挺了解的，因为用了真的很多次。另外呢，就今天的产品嘛，如果你有任何的种草，其实你可以先去专柜在手上啊，或者甚至在脸上直接去试一试吧，然后你再去买它的完整包装回来，会更加怎么讲保险。因为底妆这个东西我知道，就是你买到可能别人说很好用，但是对你脸不贴的，你会觉得很讨厌，因为那么大一瓶怎么用完，又不像眼影之类的，一盘里面有12个颜色，总有几个是你喜欢你用得到的。但是粉底液这个东西就是如果不对你的胃口，你就是怎么的都不太 OK。那以上呢就是今天视频的所有内容，希望大家喜欢。如果你喜欢今天这视频，如果你觉得有帮助的话，你可以在下面给我点个赞。如果你还没有关注我的视频，可以点击下面关注 OM， 这样以后有更新的话你就能收到提醒了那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